早上起来常觉得有一口痰，动不动就胸闷喘促吗？教你2个穴位来缓解。天突穴，天突穴的找法很简单，就在我们胸骨柄上缘的这个凹窝，这个穴位啊，就像肺部的烟囱一样，我们可以打开它。膻中穴，膻中穴的找法更简单，就在2乳头的中点。如果你乳房下垂，别怕，我们可以用掌根的地方来这样按压，这个穴位可以利气宽胸，还能催乳哦。Yes。